不得说，清唱才是检验歌手唱功的标准。原来国家队当年说的都是真的。一般没有伴奏带的最能体现歌唱家的水平。陈楚生、何洁作为初代选秀的佼佼者，两人十年后合唱经过，一开口果然这就是小灵通一票一票投出来的唱将嘛。试一下，试一下来。如果这生命如同一段旅程，总要走过后才完整，谁不曾怀疑过，相信过，等待过，离开过，有过就值得，多幸运有你为伴，每个挫折曾流过眼泪。新生代歌手山依纯被 Q 清唱永不失联的爱，如果不是忘词儿，估计我能循环一百遍。现场可以唱两句吗？清唱。你是想检验一下我的唱功吗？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相信爱的征途就是星辰大海。Yeah. 当周深玩游戏清唱《尘埃》，屏幕外我一整个跳跃大动作和疯狂的呐喊。我的爱像尘埃，生活在边缘地带。哇哦！别说全员丧失表情管理，何老师听了都想搞黑幕了。栀子花开呀开，栀子花开呀开，是淡淡的青春。纯纯的爱。而毛阿敏更是用实力证明，在国家队面前音响师只能原地失业。这首歌能不能不要放音乐了？我想清唱给大家。孤独站在这舞台，听到掌声响起来，我的眼泪忍不住掉下来。经过多少失败，经过多少等待，告诉自己要忍耐。而谁又能想到，这些人唱歌竟去了伴奏比原曲还好听？周深的《若梦》就是如此。网友辣评，这无伴奏版本就像大结局，感觉大家都死干净了。曾想也那么黑，每个清晨曾阻挡每个梦，每一道门终于也可能无限可能自由发生。 First Blood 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八月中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恋爱105度，但你滴滴青春的 Double Kill。伴奏老师都没想到，本想着锦上添花，没想到却被吐槽太慢。是不说爱都太过沉重，过度使用不痒不痛。好慢，老师。这心缠绕心中，终于冷冻，终于有始无终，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，被偏爱的都有恃无恐。玫瑰的红，容易受伤的梦，握在手中却流失于指缝。有 Triple Kill。不过林俊杰没了伴奏，就像是鱼没了自行车，声音一出是丝毫不受影响。闻着浪叫我和你去飞翔，人老无语后老淡，别跟丢了天空沙滩。无所谓，惹谁别惹国家队，屠洪刚坐着清唱依旧有千军万马的气势。我愿守屠夫开疆，堂堂中国要让四方来和。不得不说，这帝王之音可不是随便说说。我站在凛冽风中，很
不能。当今绵绵心痛，望苍天四方运动，剑在手，问天下谁是英雄。救命，咱就是说这股子硬气，一把妈八个救命了吧。可这话又说回来，当这些大佬即兴演唱，这伴奏多少有点多余了啊。五花妈清风红姐，一种掌声。而京剧演员出身的他，不但善于将戏曲融于歌中，开启了中国风潮流，舞台一段戏曲念白更是足见当年功力，惊艳全场。难以取胜，此乃天王莫属。啊，唱，先走先走，我都觉得我坐在旁边，我真应该接一句大王啊，就这个。没找到调，怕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。依然记得从你期待高口中说出再见，坚决如铁，混乱中有种烈日灼身的错觉的地平线。我的心太乱，要一些空白，你若是明白，让我暂时的离开。我的心太乱，不敢再谈更多爱，想哭的你却怎么哭也哭不出来。李谷一的难忘今宵纵横春晚几十年，他随口一唱，我这过年的 DNA 都动了。甚至当乐坛大佬在饭桌上即兴演唱，滕大爷两杯酒下肚，这歌声一个包间儿是搂不住了。我也是高原的孩子哦，心里有一首歌，歌中有望父亲的草原，母亲的好啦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想看更多好听好玩的音乐资讯，欢迎点赞订阅下凡音乐官方频道，我们明天见啦。